很多患者术后到我的门诊复诊，就会问卢医生，为什么我开好刀以后会咳嗽啊？这个问题一年大概要被问到数百次。那么要分析咳嗽的原因，首先要判断咳嗽的性质。其实呢，大多数手术以后的患者表现为刺激性干咳，这是由于手术中淋巴结切除以及肺和支气管的创面刺激引起的。患者经常表现为闻到刺激性味道，或者说话语速快的时候的一个短暂的咳嗽，没有痰或者有少量的白痰，这些都是术后短期内的正常表现。一般术后1个月到3个月就会自行缓解，很少一部分患者会持续的时间比较长。那么我们可以用一些止咳的药来进行控制。但是有些患者不是表现为单纯的干咳，而是有严重的伴随症状。这些严重的伴随症状包括高热、浓痰、咳血、皮下气肿、胸闷、气急、呼吸困难、夜间睡觉不能平卧等等。如果出现这些症状中的一项或者几项，那么情况可能就有些糟糕了。导致这些症状的原因可能是手术后的创面出血、愈合不良、感染、胸腔积液等等。这个时候您就需要及时联系您的手术医生，或者直接去医院就诊了。我们总结一下，肺肿瘤术后短期干咳不要过于紧张，但是如果出现上述的伴随症状，就要引起足够的重视，要抓住关键词：高热、浓痰、咳血、胸闷、气急。当然，每个人的体质有所差别，如果觉得有什么其他特殊的情况，还是要及时就医哦。